伊的心目中，台南的未来会生做什么款？当然希望愈好愈进步。其中推动捷运的先进运输，就成为幸福的蓝图。对此，除了南线进度上紧，预计2026年底动工以外，另外新绿线就是连接第一期南线延伸，经过桂林线轮一直到南科深化，全长21.3公里。高雄局嘛完成可行性评估，20号送议会联系审查。路线这些站点是为了要让这些什么比方是特定农业区非都的农地、阔叶林什么等等的能够慢慢的开始有人聚集。我觉得这似乎不是靠一个以运送人为主的交通路线来解决的嘛。今仔日底下做捷运系统，底下你的眼光只有盯在沙仑跟在我们的善化的这一个部分的南科，根本呢，你们的眼光真的很短暂，我讲输蒋经国的时代输太济啊。面对议员所烦恼的财务规划，迄个是震动将影响南科产业以及路网无延伸到新营，恐惊加速开发边缘化等问题。对此，局长会后嘛一并做出回应。研究过程当中，我们都有邀请南科管理局来做参加哈。那后续在进入综合规划阶段，也需要送环境部的环评。那噪音跟震动都会是环评重要的审查重点。那后续我们会跟南科管理局来保持密切联系，对于厂商震动的这一些标准跟后续检证的措施，来达到他们的要求。那有关台南市的捷运整体路网，我们在108年送交通部核定的时候，就分为优先路网跟远期路网。优先路网就是大家现在看到的6条的路线哦。那当然远期路网就是根据这6条路线再继续往北延伸哦。所以后续这个优先路网的这个期程如果有一定的进度的时候，在整体路网上以及远期路网如何来做衔接，我想可以来做进一步研议啦。我想捷运的工作是循序渐进。台南捷运前列线的评估，伫通过议会机关以后，接续地送中央进行一连串的审查。等待计划经过中央核定，并进入综合规划阶段，卖召开公听会，持续听出民意，经符合在地需求。台南新闻阮子采访报道。